是活的，歌也是活的啊。那是没错。日剧是。所以每一次呢，在演出的时候，我们都是重新再记录一次我们自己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我们要来唱今天晚上歌单上面的最后一首歌曲。哦，真的假的？对，那这首歌它是，时间过得好快哦。来自，我先拍一下大家。哦，不是，没有，哦，要拍照是不是？好，那待会呢，接下来要唱的这首歌，刚刚前面我们唱过了，阿美族语的创作，下面这首歌呢是来自卑南族的创作。那这首歌在讲一段恋爱的心情。如果今天你是跟你的另外一半啊，或者是很好的朋友一起来的话呢，这首歌就是也很适合你们现在的情境。那其对，明天也是刚好是情人节，明天是七夕，对不对？然后又刚好是14号，好刚好哦啊！为什么就是没有刚好旁边有人？这太难了。好，如果今天晚上呢，你觉得这个夜晚这个感觉很适合的话呢，我希望你们就是待会就是随手可以录一段你们最喜欢的片段，那可以发在 IG 或是 FB， 就标记发热带乐团，好不好？好的，那我们就来唱这首《安乐》送给大家。Yeah.
怎么样？假装一下嘛，好不好？